一曲情感丰富、旋律优美的原创歌曲，首次在中国好歌曲的舞台上引起了大家的关注，成功的登上2014年中国中央电视台春节联欢晚会的舞台，并在中国好歌曲的年度盛会上获得年度好歌曲的封号。下面我们就有请梦幻组合赵婉仪、于丽勇为我们表演《卷竹帘》。Please enjoy this beautiful sound, the curling bamboo curtain. Yeah.